你呀，绝对想不到，《柳叶刀》子刊呢曾刊发过一项重磅研究，数据触目惊心。全球每年有超过6亿人会把普通咳嗽呢当成大病，过度焦虑之下呢，一头扎进过度医疗的陷阱里。更值得我们中国人警醒的是，我们中国人平均每年光因为咳嗽就误服抗生素高达4.3次，这个数字呢远超国际安全用药的标准线。很多人呢都在不知不觉中呢用错了药，伤了身体。作为一名医生呢，这些年我见过无数人因为咳嗽陷入极致焦虑，夜里翻来覆去睡不着。有人刚咳2-3天就笃定自己得了肺癌晚期，越查资料越恐慌。有人呢不过是连着打了2个喷嚏就疑心是肺结核复发，忧心忡忡到处求医。今天呢就跟大家好好唠唠，绝大多数时候啊，咳嗽真的没你想象中那么可怕。肯定有人会疑惑，咳嗽不就是身体发出的警告信号吗？怎么会没事呢？别急，咱们一点一点把这件事啊给说透彻，帮你彻底认清咳嗽的真面目。咳嗽不等于生病，你对它的误会实在太深。在医学层面来看呢，咳嗽压根不是一种疾病，而是身体自带的自我保护机制。就像守在家门口的保安，一旦察觉到异常情况，就会立刻出动排查清理。当呼吸道里不小心进入异物、飘进灰尘，或是接触到过敏源，又或是被病毒细菌入侵时，身体呢就会启动咳嗽这个动作，把这些不速之客呢通通排出去。就像平时喝水呛到了，咳几声呢把水排出来，反而能减少伤害，保护气道安全。那么简单说呢，咳嗽本身不是病，而是身体呢在给自己的呼吸道打扫卫生。只要你没有出现接下来要说的4种危险信号，那就说明身体的保安呢只是在例行巡逻，并没有遇到真正的敌人，完全没有必要瞎紧张。警惕4个红灯信号，只有这个时候咳嗽才值得认真紧张。很多人一咳嗽就慌了神，总觉得是肺部呢出了大问题，其实啊大可不必。世界卫生组织啊早就给出过明确结论，长期咳嗽但没有伴随发热、咳血、体重骤减、气促胸闷这些症状的，超过80%的概率呢都是病毒感染后的遗留咳嗽或是过敏性咳嗽，既不用过度恐慌，更没有必要盲目滥用抗生素。真正需要咱们高度警惕的是咳嗽加上4种症状的组合，这也是我们呼吸科医生在接诊时最关注的肺部危险信号，分别是咳加血、咳加喘、咳加嗽、咳加烧。只要出现其中一种，都不能掉以轻心，必须及时就医检查。咳嗽久一点不等于肺就出了大问题。生活中常听人说，咳嗽超过2周呢，就得赶紧拍 CT， 不然会拖出大毛病。这话呀，真的太误导人了。要是真按这个标准来呀，全国的医院呢，早就人满为患了。2020年，中华结核和呼吸杂志上就有过相关研究，明确指出感冒后引发的咳嗽变异性哮喘，持续时间呢，最长能达到4到8周。但是这种咳嗽呢，几乎不会对肺部造成实质性的损伤，不用过分担心肺部健康。这就像感冒痊愈之后，喉咙呢偶尔还会发痒，并不是喉咙呢出了问题，只是身体的免疫系统呢还在做收尾工作，在彻底清理呼吸道里残留的刺激物。咳嗽时间久一点呢，不代表肺部就坏了，反倒能说明你的免疫系统呢很负责，非要把呼吸道清扫干净才肯罢休。咳得越响，病得越重，真相恰恰相反。还有一个常见误区，就是觉得咳嗽声音越大，肺部受损呢就越严重。但临床数据给出的真相却和大家的认知呢正好相反。咳嗽声音响亮，大多呢是上呼吸道敏感或是咽炎引发的。这类咳嗽往往呢问题不大，反而是那种干咳无痰、声音微弱，甚至咳起来气若游丝的情况，才更值得重点警惕。像肺癌、肺结核这类疾病的初期呢，通常都不会出现猛烈的咳嗽，反而多是这种不明显的无声干咳，悄无声息的发展，很容易被忽视。所以说咳得响亮一点，反倒可以放宽心，这至少说明你的咳嗽肌群还很有力量，身体的基础状态不算差。咳嗽就急着吃药，你大概率吃错了节奏，还可能伤身体。一咳嗽就赶紧去药店买止咳糖浆，这是很多人的本能反应。但你可能不知道，中国药典相关数据显示，市面上超过70%的非处方止咳药呢，对病毒感染后的遗留咳嗽几乎没有效果。吃了之后呢，大多只是个安慰剂效应，图个心理安慰而已。更关键的是，止咳药的原理呢是强行抑制咳嗽反射，看似不咳了，实则会让呼吸道里的痰液呢排不出去，一直卡在肺部，反而会大大增加肺部感染的风险。这就好比家里的下水道堵了，你不想着疏通，反而直接把水龙头关掉。表面上看呢，水不往外溢了，但是堵塞的问题呢只会越来越严重，后续呢更难处理。
除非咳嗽严重到影响正常睡眠，无法正常活动锻炼，绝大多数情况下的咳嗽呢，都该顺其自然，给身体呢自我调节的时间，别急着用药物强行止咳封口。咳嗽时多喝水到底有没有用？答案是有用，且作用极大。今天明确给大家一个答案，当然有用，而且用处非常大。中国营养学会2022年发布的居民饮水指南里就有明确建议，成年人呢每天的饮水量不能少于1500毫升，充足的水分呢能有效稀释呼吸道里的分泌物，让痰液呢更容易被咳出来，减轻咳嗽带来的不适感。那么咳嗽呢就像是在给呼吸道清嗓子，而白开水呢就是最好的清洁剂。呼吸道越干燥就越容易引发咳嗽，越咳呢喉咙和气道呢就越容易受损，形成恶性循环。我常跟患者打比方，多喝水呢，咱们身体里的白细胞就能带着充足的弹药去清理病菌，效率会大大提高。毕竟人体的免疫系统呢不是孤军奋战的铁血战士，更需要充足的后勤保障，而水分呢就是最基础也最重要的保障之一。咳嗽不能运动，恰恰相反，适度运动更有益。不少人都听过感冒呢不能剧烈运动的说法，那咳嗽的时候到底能不能动呢？其实答案呢很明确。英国运动医学杂志曾有研究指出，轻微咳嗽且没有伴随发热、气促、胸痛等不适症状的适度的运动呢，反而能提升肺功能，促进呼吸道粘液的排出，帮助身体呢更快恢复。总宅在家里捂被子躺着，肺部活动量减少，反而会变得懒惰，免疫力呢也会跟着下降。适当走出家门晒晒太阳，做些温和的运动，比如慢走、打太极，血液循环会加快，白细胞的活性呢也会增强，对恢复更有帮助。当然，如果咳嗽呢已经严重到喘不上气、胸口发闷，那就先要安心休息了，别勉强运动了。咳嗽不治会拖成肺炎，这是流传最广的谣言，千万别急着反驳。这话呢不是我随口说的，是新英格兰医学杂志的研究得出的结论。研究数据显示，超过80%的咳嗽患者，只要不伴随发热，肺部呢也没有落印，就算不使用抗生素治疗，治愈率呢也能高达92%，完全不用担惊受怕。大家呢要搞清楚，肺炎的成因呢通常是病毒或细菌直接入侵肺部肺泡引发的感染，根本不是普通咳嗽拖出来的。你不可能因为咳嗽久了就咳出肺炎，就像不会因为打喷嚏多了把鼻子弄破一样，两者之间呢没有直接的因果关系，别再被这个谣言呢误导了。咳嗽时冰的、辣的、甜的能不能吃，别一刀切，看量也看体质。关于咳嗽期间这个饮食禁忌这个问题呢，我已经回答过上百次，答案呢可能会让很多人惊讶。其实呢是可以吃，只是要把控好量，同时呢结合自己的体质来判断。医学研究表明，辛辣食物呢确实会对部分人的喉咙呢造成刺激，加重咳嗽不适感，但对另一些人来说呢，食物里的辣椒素反而有一定的抗炎作用。冰水呢也不是什么洪水猛兽，适量喝一点呢还能帮助缓解喉咙的肿胀干痛。甜食呢，只要适度摄入，也不会加重咳嗽，除非本身患有糖尿病，需要严格控糖。所以呢，别再把咳嗽当成饮食大限。比起纠结能不能吃某样东西，更该关注的是咳嗽症状有没有加重，身体有没有出现其他异常。咳嗽时最该做的是别吓自己。说到底呢，很多人被咳嗽折磨，很多是心理上的焦虑，不是咳嗽本身有多可怕，而是总忍不住往最坏的方向去想。越想越慌，国家卫健委的相关数据呢也能证明这一点。普通咳嗽里真正需要紧急医疗处理的情况呢，其实不足5%，绝大多数呢都能通过身体自我调节慢慢恢复。我最常跟患者说的一句话就是，你不是肺部出了问题，是自己脑子想太多太累了。咳嗽呢从来不是一份疾病判决书，它只是身体给你发来的一条温馨提醒短信，我正在清理呼吸道的垃圾，稍安勿躁，给我一点时间就好。就像前面反复强调的，只有出现那4个红灯信号时，才需要你真正重视起来，及时就医检查。其他时候呢，咳嗽不过是身体在打扫战场，你只需要给予足够的时间和耐心，做好基础的护理，静静等待身体恢复就好。从今天起呢，希望大家在遇到咳嗽时别再一慌就怀疑人生，疯狂刷手机查资料吓自己，试着冷静下来，多了解一些咳嗽的常识，认真听听身体的真实声音，别再陷入过度焦虑和过度医疗的陷阱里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希望大家都能身体健康，从这些内容里呢学到实用的健康小常识。本视频内容呢仅为科普参考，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建议或是治疗。那么如有健康问题呢，请务必咨询你的医生或是专业医疗人员。我是安兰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